第11课，高大的无花果树。耶稣到耶路撒冷的时，是买阿嬷的时。伊迄阵无爱住伫耶路撒冷，因为法利赛人甲这石头要掠去，要杀伊。耶稣迄阵天必带你点名，伊去玛利亚马大约瑟罗的厝。第早起，耶稣倒转去耶路撒冷，伊伫走路的时，伊真枵。最早起，伊无食饭。耶稣甲伊的学生讲，伫路边有无花果树，咱来去看树仔有果子也无。恁看无花果树有真济树，应该无花果树也有得果子才对。学生真枵，因想要食果子，因行进树仔时，因找看有得果子也无。无花果树有真济树，总是无果子。耶稣看无花果树，伊甲树仔讲：对即马起，你无搁得果子，因为你无得果子，你要打铁，你的树也要打铁。耶稣甲伊的学生搁行到耶路撒冷，遐个这石头的新正太，因想要杀耶稣，总是因无法度掠耶稣。其实这石头毋敢掠耶稣，因为百姓真疼伊。暗时耶稣去别带尼见面。耶稣甲无花果树讲话的第一早起，耶稣甲伊的学生搁经过迄个所在，因有看见无花果树已经高大，即丛无花果树已经打去，即丛树无熟，树拢落伫土骹，即丛树仔已经高大。耶稣的学生讲：主啊，你看即丛无花果树，你看无熟，树已经打去，树仔已经高大，即丛树仔即马无有熟也无有果子。耶稣甲伊的学生讲：我甲恁讲，恁若有信，无了离，恁若通做即个代志，也通对即个山讲：着山去海里，山会山去海里。恁着我靠我的名，恁所求的，恁要得到。